stand. Yes, I would. If I could, I surely would. I'd rather be a hammer than a nail. Yes, I would. If I only could, I surely would. Street. Yes, I would. If I could, I surely would. I'd rather feel the earth beneath my feet. Yes, I would. If I only could, I surely would.今天我们所听的音乐都因为911事件十周年而来开始的。那么在这个好听的男声二重唱里面，不但我们回味到一个古早的久远之前的美好年代，同时因为这些歌声带给人的抚慰的一个作用，所以获选为在911十周年的仪式里头来演唱。那么因为这个机会，我们才把这个尘封已久的这一张曾经是脍炙人口的经典作品这样的重唱曲子拿出来回味。那讲到911，今年是十周年，我非常记得在五周年的时候，那个事件里面是有四架飞机失事，因为被挟持而失事，其中没有达成这个恐怖分子的任务的是联合航空93号班机。那么在我不知道是只有联合航空还是全世界的 航空公司里头都把93号班机这一个号码取消，就是以后永远成为历史的联合航空93号班机。那么这个班机有什么特别呢？因为在他们被挟持的时候，他们已经知道了世贸大楼所发生的这两个恐怖攻击事件，所以当时的乘客呢，他们已经知道他们就是这个第三班飞机，也是要去撞某个重要的目标的一个，他们已经被挟持了那我刚才为什么要讲到五周年这件事情呢？就是在911发生五周年的时候，美国政府才公布了这个联合航空93号班机上面的完整的录音。
这是经过很多的考证，因为飞机爆炸，黑盒子找到，那么当时飞机上的所有的声音、现场、真相，要把它还原，当然借由现代的高科技是不难。那美国政府是非常慎重的做这件事情，让当时在93号班机上面所发生的事情完完整整、真真实实、清清楚楚的在世人的面前公布。所以呢，在过了五周年，事件过了五年之后才慎重的公布。当然在对世界公布之前呢，先邀请在联合班机93号班机上面罹难的这些乘客跟机组人员他们的家属先来听这一些还原的录音。这个事情有非常非常大的意义，我个人觉得呢，真相带来安慰。虽然说在恐怖攻击里面非常无辜的丧命的这些人，他们的当时在飞机上所做的各种反抗对付这些恐怖分子的一些举动，我们活着的人或是在悼念他们的人都把他们称为英雄，因为他们明知这个格斗一定是一死，可是呢，他们和这个飞机和这些恐怖分子同归于尽，拯救了后来的调查这个飞机的目标是白宫。所以呢，我们称这些在飞机上与恐怖分子格斗而使飞机坠落同归于尽的这些人，我们称他为英雄。他们何尝想要成为英雄呢？我记得曾经有罹难者的家属受访，他们哭着说，我只要他回来，我不要他是英雄。所以这个事情是无可弥补的损失，所以在幸存的人，就是说罹难者的家属的心目中，这个恨应该说是怎么样也解不开的。我的家人何辜要去被恐怖分子这样子的结束了他的生命，我们的家庭就破碎了。而我刚才说真相会带来安慰，就是说既然这是不可弥补的悲剧，已经发生了，人死也不能复活，可是呢，我们还原真相，我们知道当时我所爱的家人在飞机上他们做了什么事，我因为了解了这个真相，我的心才得到安慰。那么在911事件五周年之后所公布的这个录音带，这些家属去听的时候，他们听到什么呢？就是当时恐怖分子已经侵入机舱，然后那个驾驶正驾驶副驾驶已经罹难了，所以在开这个飞机的是恐怖分子，那么外面呢还有人挟持服务 人员，然后挟持乘客，然后就逼迫这个飞机就要飞往去撞白宫。那么这个时候有很多的乘客就打开他的手机跟他的家人告诉他们所发生的事，当然他的家人也会告诉他在世贸大厦所发生的事情，所以他们马上就了解了这个恐怖攻击就落在他们的头上了。那么这时候呢，录音带里头传来很多这些乘客呼喊的声音，他们呢拿着餐车去撞这个机长的门，就是驾驶座这边的门，想要把它撞开，然后他们通力合作，有叫这个人名啊，然后所以这些家属就听到他的家人当时是做了些什么事，有些非常英勇的乘客他们就冲进了驾驶舱，把这两个在开飞机的这个恐怖分子呢
就跟他们发生了格斗，所以呢，因此这个飞机就在还没有飞到目的地白宫之前，在宾州的一处偏僻的田野就坠落了。那么全机的人连同这些恐怖分子全部罹难。那么在911事件五年后的同一天，美国政府借由高科技还原了这个飞机上的真相的录音，然后让家属听，让全世界了解在联合航空93号班机里面发生了多么英勇的这些乘客舍身解除了一个非常非常大的重大危机，而他们自己都牺牲了。我还是要说一句话，真相带来安慰。当这个悲剧已经无可弥补，死去的人再也回不来的时候，我们知道在他的最后一刻他做了些什么事情，我们以他为骄傲，而让他的死亡有了意义，我们活着的人才得到安慰。所以呢，我们今天在这个 Simon and Garfunkel 他们两位的这个协和的优美和声里头，我们也得到一些安慰。在下一段的节目，我们还要听好听的歌，我们来体会曾经发生的悲剧。那么希望人类能够汲取历史的教训，那么朝向和谐、公平、正义、爱心这样的前途来努力。我们待会儿再回来。